飞机需要注意什么？飞过187000公里的空中飞盟来告诉你。首先订好机票，在航空公司的小程序进行操作。第一次坐飞机一定要试试靠窗的位置，可以看到漂浮的女子俯瞰城市夜景。提前2到3小时去机场确认好航班信息。